大鱼手持式面条机，妈妈的味道，宝宝的宠溺。为了宝宝的健康，我一直在学习做手工面。想要面条好看又好吃，除了手做，还要大鱼面条枪。新鲜难以抗拒，孩子都爱吃，还能加入各种蔬菜汁，美味营养。吃多少做多少，幸福感满满。幸福时光不应有所负担。大鱼面条枪，开启手做面时的美味钥匙。